我还记得你小的时候经常来我们家吃饭，你和君君有多好，阿姨是知道的。要不是君君的演讲稿被偷，君君就不会去医院。如果君君没有去医院，就不会突然间转学。如果君君没有突然间转学，就不会错过你们出国前的见面。 想想真是可惜呀、啊！那个偷将军演讲稿的人，才是罪魁祸首，才是最可恨的人。阿姨，就那个人儿吧，我觉得他可能也不是故意要偷的。您能不能就不要记恨他了？哎，阿也就跟你抱怨抱怨，今天想起来了。 但是每次想起来都觉得特别可恨。圆圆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你快起来啊！阿姨，我要向您坦白一件事情：当年，当年拿走将军演讲稿的人就是我。 三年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他是想拿我的东西，然后拿错了。他真的，他很后悔做了这个事儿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我真的太后悔了，阿姨。我我我我我我真不是故意的，您我我我特别后悔。我您您今天要是不原谅我，我就不起来了。您就原谅我吧，我我求您了，我求您了。小袁，来。 起来说，我原谅你了。来，快起来。坐下，坐下，坐下。谢谢阿姨。阿姨，您真的原谅我了吗？我敬阿姨一杯。我向阿姨保证，呃，从今往后，我一定会好好保护将军。我我干了。先放下。 阿姨怎么可能是那么小气的人呢？再说事情都过去那么久了，阿姨不会记恨在心里的。妈，来，小袁，阿姨敬你一杯。我先干了。 oh my 第二杯酒，阿姨要敬你，是因为你是军军的领导。你现在已经长大了，阿姨相信你不会再做出伤害军军的事情了。来，我还是先干为敬了，妈。 你不喝吗，小袁、嗯？喝。 这第三杯酒，阿姨要敬你。今天是新年，新年新气象。过了今天，以前的事情就一笔勾销了，咱们就翻篇了。小袁，新年快乐。嗯嗯 Ha, <laughs> 嗯、没事吧？我去买洗手液。对不起，我陪我陪你去吧。坐下不是妈，她坐一下。不是妈，她要她要吐了，我去 爷爷、哎，阿姨，辛苦了啊！哎，不辛苦。你看你是客人，还帮着阿姨刷碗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刚才的事情啊，都过去了。来，阿、哎、姨请你吃苹果。哎，谢谢阿姨。嗯，甜吗？嗯，好甜。嗯、吃这么甜的苹果，嗯、有没有想过？ 谈一场甜甜的恋爱呀，嗯嗯、阿姨、啊。其实吧，我跟我女朋友就挺甜的。什么？你有女朋友、嗯？阿姨啊，其实我早就和 烟都刷了，我招谁惹谁了？我我不就是跟你女儿谈朋友吗？我买菜，我做饭，我洗碗，我还喝酒，我这是绝世好女婿啊！ 都是对的，丈母娘是最好的。丈母娘啊，永远都是对的。这碗、啊、就该洗。娟娟<君>，嗯，吃块苹果。是吗？娟娟，隔壁那李阿姨的儿子就要回来了，咱们要不要见见？哎妈，你别老想着给我安排相亲。你这孩子真是的，你都多大了？ 妈妈希望你找一个男朋友，有人照顾你，我就放心了嘛。我上大学那会儿自己照顾自己，不照顾挺好的。你别操心了啊！哎呀，别玩手机了，我跟你说正事儿呢。哎，君君，那个小月他有女朋友，你知不知道？嗯。啊什么啊？有女朋友王慧玲干嘛？ 上立即现在给我送走。嗯老公，怎么办？我们君君，我们君君好像喜欢上了一个有有女朋友的男孩子。 那个人还是老袁家的儿子，看起来他们关系很亲密，但是他儿子竟然跟我说他有女朋友，我呸！这真是个渣男呐！老公，要不然你晚上过来，你把他带走。你喝口热水。 我妈刚跟你说什么了？她好生气啊，让我把你赶走。阿姨端来一盘苹果，让我吃，问我甜不甜。我说甜呀、啊，就像跟我女朋友一样甜。对啊，结果阿姨就发作了，我都还没有说出来我。阿姨，小袁，今天晚上可能要让你睡客厅了，你不会介意吧？ 啊，不用了，妈，我房间给他睡就行了，我跟你一起睡。女孩子的房间怎么能随便让别人睡？对，女孩子的房间怎么能随便让别人睡呢？阿姨，我觉得客厅挺好的，这沙发也挺好的，我我就睡客厅。啊，老妈，这是夏天的被子，现在冬天了，会感冒的。不会，我身体好，阿姨，我我我我没事的，这这这被子挺厚的，我可以的。厚什么呀，将军。 小袁身体好，怕什么？起来，回屋睡觉。怕是太了起来。阿姨，早点休息。小袁，晚安。晚安，阿姨。丈母娘什么都是对的。 是不是怕你着凉嘛？给你送上被子。我要走了。不行，帮我把被子暖一暖，我冷。我妈会出来的。我想你了。讨厌。 干嘛在四点多定个闹钟呀、嗯？哎呀，我妈一会儿起床了，不要看到就完了。嗯、一个走。亲个。走嗯。嗯过来。 阿姨，我我我我我我可以解释给你听。靠边，轮 <我 S 1> 不到你讲话。君君，你为什么不听妈妈的话？为什么执迷不悔？我怎么了嘛？我怎么就执迷不悔了嘛？你要气死妈妈是吗？他有女朋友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看得出来你喜欢他，他没有打算跟他女朋友分手，你知道吗？君君。 你赶紧给我回头，不要再让他回你了。阿姨，啊。君君就是我女朋友呀。嗯，我们在一起了嘛。 妈，你怎么什么都看？妈，我梦游了吗？妈，一只羊，两只羊，三只羊。你妈还梦游的？我第一次见你不会梦游吧？啊，那可说不定啊哦。啊！ 误会了，误会了！那圆圆他不是渣男，他跟我们君君是男女朋友。哎，老公啊，你晚上可不能带他走啊！啊，来来来，快过来，吃早饭了，快来。哇阿姨您这也太丰盛了吧！妈，你也太夸张了吧！哎呀，不夸张不夸张，就随便做了一下。随便。 你第一次来我们家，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，阿姨就给你多做了几样。你看啊，这是日式的，中式的，这是西式的啊，想吃什么吃什么啊。我跟你说啊，最重要的，男孩子一定要多吃鸡蛋，鸡蛋是大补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呢，阿姨就给你多做了几样。你看，鹌鹑蛋、卤鸡蛋、煮鸡蛋、松花蛋、煎鸡蛋，还有荷包蛋。最重要的是。 十全大补蛋，来，圆圆，把它喝下去。呃，我，你不喝吗？俺妈，你让他先坐下来吃两口嘛。也好也好，来，先吃饭，一会儿再喝、啊。一定要喝掉这个，这个是最好的。来，圆圆，快,快， 真的是太感谢您了，不过呢，说句真心话，我如果能吃到一口您亲手做的米线，就很满足了。圆圆，阿姨怎么可能忘了你喜欢这口呢？等着，等着，还真有呢。哼，我妈疯了，可能你才是他亲生的。我才疯了，那什么呀？喝，十全大米线来 妈，你放什么？什么味道、啊哎？没放什么，随便放了几样。呃，有当归啊、鹿茸啊、海参呐、啊，还有灵芝啊。最主要的是这只鳖和羊腰。来，尝尝。哎，我妈把她压箱底的名贵食材全搬出来了，你要好好吃啊。来、哎，圆圆，都吃掉啊！就你一个人吃啊。来、哎，我该从哪儿动筷子呢？ 先把这参吃，了，这个特别有营养。我还是先吃米线吧。嗯，我跟你说，这汤才有营养呢，都喝掉啊。嗯，好吃啊，阿姨。好吃是吧？来，吃鸡蛋，来，多吃圆圆啊，嗯，一定要多吃，我跟你说啊。嗯。哎呀，你吃什么你？ 哪吃的完？我是不是你亲闺女啊？一个女孩子吃那么多干啥？吃蔬菜就行了。